農曆2月15，太上老君聖誕，掌道立德大天尊寶誥。至心歸命禮，先天化氣太上老君，聖不可知，功不可移。無為居太極之前，有此超庶物之上。2月15降生，一神益，萬神變。紫氣東來，傳道德於關允。流花西渡，化法相為世尊。產7元，方朔之輩。單息微芒，開天地人老之先。道經浩劫，乾坤幹運。日月光明，至神至聖，至上至尊，至大無餘，至高無記。十方三界同稱揚，洞天覆地齊聲頌。掌道立德大天尊。